今天的最新情报站要给大家什么样子的金曲情报呢？金曲奖明天晚间就要登场了，相信很多人跟我一样呢，都是非常的时刻关注，也很紧张吧。而我们讲了一个礼拜的金曲奖，终于来到了年度歌曲，而这次呢，其实有一半都是乐团入围哦，带你来看。好了，首先呢是灭火器乐团，他们曾经呢在第31届的金曲奖获得最佳乐团奖，在第25届还有第29届都曾经入围过，算是入围的大赢家哦。而这次呢，他们以歌曲《家和万事兴》入围。这次的专辑呢很特别，是远赴美国加州来录音制成的哦。而且呢，他们这次呢这个《家和万事兴》呢是讲述妈妈的故事，也就是大家的母亲要怎么样在旧世代突破这些枷锁呢，让所有家人都互相体谅。She will be fine. Just as something changed in the summertime.接着呢，还有呼声很高的告五人哦。其实他们从2017年出道到现在呢，就创作了很多脍炙人口的歌曲。而这首歌《又到天黑》呢，其实我自己也还蛮喜欢的，因为它是在讲说，说给所有熬夜的人，让他们呢可以看到明天天亮，让所有人都在努力当中呢，一定要在这个世界活下去。这首歌也是非常的温暖人心。而我们要介绍的是草东没有派对，他们这次是以淡淡式的淡来入围。为的年度歌曲哦，而这首歌呢，其实是献给2021年呢去世的鼓手范范哦，所以这首歌呢，其实是他们在时隔1年半之后推出的歌，让所有歌迷呢听到的时候真的是数度落泪哦，而且他们这首《淡》呢是作为专辑的最后一首歌，其实是以轰轰烈烈的方式呢来鼓励大家继续往前行。离别总是那么突然。大家预测度非常高的就是张惠妹的《离别总是这么突然》这首歌呢，其实是电影的主题曲哦，由阿妹亲自演 MV， 把这个她自己的片段跟刘德华的电影片段结合在一起。这首歌还蛮特别的，因为这首歌是张惠妹这3年以来唯一出过的一首单曲，所以呢呼声呢也是非常的高。还有杨乃文，他这次是以专辑《Flow》获得本届的8项提名，是提名的大赢家哦，颠覆过去呢大家对他在摇滚乐上面的唱腔认知哦。这首歌呢，他其实他的声音是非常细腻，但是又非常的有力量。这首《堕落》呢，我自己也是很喜欢。最后要介绍的呢是 MC 哈豆热狗，他这次呢是以《张艺术家》来变成这次的年度入围歌曲哦。可是这首《张艺术家》呢，他其实在歌曲内呢提到了23次的艺术家，因为这首歌呢其实是把自己的自身经历写成歌曲，从丧子之痛一路到他被网络抨击，他跟大家说呢，他其实也是要活出自我。不知道今年呢会是谁是评审心目中的 Top One 呢？今天的金曲情报站就聊到这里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